Hello， 各位音乐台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薛之谦，好久不见耶！因为最近啊，我的歌呢虽然都是发表了，但是还没有拍 MV， 所以呢，大家再稍作期待哦。然后等 MV 出来了，就可以在音乐台跟大家见面啦。所以要找个人去方法，既平静还能突然成长，我自认做挂卡，就不怕被你笑话。三十几岁了，很难可爱了，嘿，嘿，好尴尬气氛。最近在忙一些就是关于专辑的事情。那其实这张专辑已经做到了第七首歌了。那前一阵子刚刚发行了自己第七首歌，叫做《怪咖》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啊？然后没听的朋友呢，就希望去听一下，因为我觉得还是蛮好听的。想把这张整张专辑做完以后，再把所有的专辑里面的歌拎出来，再一起去拍 MV。现在变成这个模式，因为确实最近这段时间，一直在做演唱会啊，做无限歌谣节这些节目，所以没时间去拍 MV。对，大概是这个情况。对。现在正在集训跳舞中。其实这次演唱会压力相对来说有点大，是因为这次都开的是场。去年全是馆，那场的话应该每一场都在三四万人左右，我尽量开个20场，包括国外，可以跟大家多多见见面。在这里也特别呼吁各位，如果你想来看我的演唱会，我非常非常感谢，但是请去正规的渠道买票，我不希望有歌迷或者是有来听我歌的朋友到时候买到假票什么的，会特别的沮丧尴尬。谢谢，非常感谢哈。没有。摩天大楼是我自己个人非常非常喜欢的一首歌，是因为它表示了一种态度和现在的焦急的社会观，很焦躁，很难形容。如果你有兴趣看着词好好听完它，你就知道我在说什么。对，这是好像是每次 Uncle 的时候嘛，每次叫 Uncle 的时候，对，叫的就像 Uncle 一样，对，很感动。各有各的困难和优点，比如说月月啊，月月他就属于那种进拍子怎么都进不了的，是一个很大的 bug。 然后杨迪就是真唱难听，真的是难听。然后一就是吊嗓门那种感觉，就去很有意思，就是去教他们怎么去好好做音乐是件很有意思的事情。有，非常有。比如说《怪咖》这首歌就是杨迪，我们去参加别人婚礼的时候，杨迪给了我很多灵感写出来的。然后而且你要知道，如果我不跟月月去合作，可能没有醒来这首歌了。我自己个人是不会写这种风格的歌，一定是跟音乐大了以后，哎，咱们去体验了生活以后，才会有这种想法才会出现。包括最后一首跟一的歌也是，一给了我很大很大的灵感。就是我自己去回答买演唱会门票的题是吧？如果答不出这个题是不能买票的是吧？那很尴尬啊，气氛。来，好，来。比如说我现在就是一个签友，我要去买薛之谦的票。好，来，我现在在网上回答问题哈。亲爱的签友，你已进入答题系统，请听题。第一题，一个你的 MV 里多次出现了什么乐器？钢琴。第二题，肆无忌惮的上线日期是？哇塞，我对时间概念真的没有。六月多少号？啊！但这个还好，因为大家去买票，他还可以再查一下嘛，对不对？五月二十几号。哇，好吧。第三题，演员的 MV 里出现了什么水果？苹果。对。第四题，丑八怪 MV 里薛之谦出场造型戴不戴面具？哪个丑八怪吗？对。出场造型。没，出场造型好像没戴。出场造型没有。啊哈。
这么难。第五题，杜庄集中有几只干黑人像画面是黑白的？杜，哇塞，这回答不出来，一个杜啊，一只，还有哪个？杜那张专辑，对啊 ，MV， 还有一个黑白的，对，哈哈，是谁出的题目啊？我自己都答不上啊，好尴尬啊！还有一个是动物世界，哦，对。动物世界是黑白的啊，好难打，真太难打了这个。不过这不公平，我觉得大家答题的时候至少还能去看一看，我是不能的现在，对不对？哇，那我觉得还是蛮厉害的。但是我觉得这种题目在网上找得到的话，他还是能回答出来的，对吧？我觉得还要加一题，我觉得还应该加一些大家不为人，就是很专业很专业的歌迷才能知道的。请问我的十个脚趾头里面哪一只有灰指甲？谢谢大家，这次的演唱会票真的卖得还蛮好的，我特别感谢和感动，谢谢大家支持，我也会尽我自己的全力把这场演唱会做好。嗯，好像我在想啊，我今年会把这张唱片做完，做完以后我会做巡演，那巡演的过程中我应该还会有两个综艺节目一起，这样的话其实已经差不多了。音乐台是很久以来一直的老朋友，也一直看到我的歌在榜上上榜，非常感谢音乐台对我的支持，也看到很多朋友在音乐台帮我的打榜和一些支持的言语，我都记在心中，真的给你们添了很多麻烦，音乐我放在那里，我一定不会辜负你们，希望大家支持音乐台，听我薛之谦的歌，万分感谢。 Sorry， 等一下，太狠，多过分了。好，可以啊，来三二一，action。最近在忙一些，就是其实这个头好像一直在顶着我，然后那就是我想想，我上上来。